我真的很感谢人民。其实我从一开始到要民调的时候，我一直喊出的就是人民的力量，因为要接电话、要投票的是人民。好，每一张选票都要人民投下去，所以我一直定调，不论是初选或是现在，我都强调一点，我们要找回人民的感动，因为只有人民的感动，他才会愿意在家里面帮你等电话。只有找回人民的感动，他才会想在11月28号走出家门帮你投下这一票。这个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关键，这跟过去所谓的可能民进党的旗帜拿起来挥一挥，就会当选不一样了。整个情势的改变，还有所有人民对于政治人物的期待，因为毕竟在台南，我们已经执政了28年了。就是说在台南市，那台南县更长。那如果合并，就是赖清德总统，然后黄伟哲市长，到我就是第5届。所以这样一来，等于他们8年16年。所以人民在看，所以为什么国民党一直在喊改变？但是不好意思，最早喊改变的是我，因为我讲改变台南，用女力改变台南。如果以男性执政，那不是因讲的28当16当。如果以男性执政在台南，是已经是好几代的事迹了。所以我们一直讲台南400年没有一位女性的首长，所以我们就要成为400年第一位女性首长。所以我们说的就是要用女力来改变。所以我们一直以来所强调的，没有任何其他的方向，我们只有一个目标：人民最大，人民优先，人民永远是陈亭妃的后盾。因为从我第一次23岁，其实大家也不看好，大家觉得这个那批也写当周上，因为那时候还没有像现在，就是年轻，就是本钱，没有包袱，然后想做什么、想讲什么都没有问题。在我28年前是没有的，大家还是在那种很老旧的一个政治思想，大家会想说，你年轻人，你没有社会经验，即使我当时候已经是记者了，他说没有社会经验，你能够做什么？你可以给人民什么样的期待？好，所以我那时候是在一路大家觉得就是说很质疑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过程，然后慢慢的，然后包括我妈妈陪我去拜访的时候，她还是不客气你这你都还没等哎，你是被选上，很不客气我相信我能够忍受，因为我觉得这是我要的路。可是我相信我妈妈是最难过的，怎么会想要自己的小孩是这样子？对，所以我们一路走过来，我妇女保障上来，好，然后再来我这个立委也是民进党最低潮的时候，2008年，那我的对手又是国民党台南市长，当时候他们马英九要极力栽培的候选人，所以我必须说，那时候大家也不看好我，中央也是民进党执政下去都帮对方去助选，不是帮我，行政体系是帮对方那我民进党是把我放弃了，因为他分 A、B、C 嘛，A 是会当选，民调跟国民党有拉一个差距，B 是五婆，C 是差很远，他资源有限，所以他说我没有办法再够掉 C 这代，所以几乎把我们放弃。所以连同我最后一波的那个文宣，中央做的文宣也把我拉掉了，对，也把我拉掉了。所以那时候也造成一个很大的，可是现在回想起来，他们很多的候选人都说，我好羡慕你被拉掉，因为因为我被拉掉，变成我是特别的，大家在那个框框里面没有特别，反我被拉掉，我是第一选区，赖总统立委是第二选区，赖总统第二选区有，我第一选区反而没有，
真的就拉掉了。所以他就开始紧急补救，然后因为所有我台南的支持者全部打电话去中央抗议，说你们怎么可以把自己的人放弃？所以他不得不用那个在台北开记者会，又南下开记者会等等，反正那一天全部都我的新闻。所以很多的候选人都说：“哦，我反而很羡慕你，贝拉的。”对，所以我的过程就是这样。所以我对于选举，我不会认为轻松困难有什么差别，只是你的意志力，不要让自己好像觉得你会好像在最后一刻后悔我为什么没有努力。好，如果我差了一点点，我一定会很但我就是不要让自己我再怎么做，我都要努力到最后一刻。这是我在每一场选举当中我非常坚持的。所以我常在讲说，其实一路来27年，人民就是陪我走过27年。我每次选举，我从议员，我每一次的票数都比自己高。我不是跟别人在比。从第一次的妇女保障到第二次议员我第2高票，到第3次我第1高票，到我立委的时候，我第1次赢943，第2次我赢5万多票，第3次赢9万多票，到第4次我是得票率最高，到第5次我是民进党立委里面最高票。所以我每一次都是跟自己在赛跑，所以我不会去看每一次的成绩，我要的是给人民交代。我们不是含着政治金汤匙，我们都要靠自己苦干实干。那人民一路陪我们，那当然我们就要给他们证明你们的支持没有错，因为陈亭妃从来没有懈怠过。那世监委员，我感谢他的是，在我最孤独的时候，给我一个最大的温暖。所以我就说，在我1月1号到1月11号骑铁马37区的时候，他陪我开记者会，然后到1月11号，我走完37区510公里，他也在终点陪我前进市政府。然后呢，他下来，他不是说我来跟大家 say hello 完我就离开，没有，他说今天要停，都爱停规定位。他下来之后，马上就陪我扫街，扫到9点，扫到就是不要吵到人家的时间，扫到9点，然后到1月14号，我们抽到最后一天，13号的时候我就跟他说，那世监委员可不可以再陪我，因为说真的，他在年轻的支持度蛮高的，很多年轻人就是自己看到他自己那个。拍影像传上吹，或拍照片传上吹，其实我觉得那个力量是不一样的。是陈亭妃，她不是孤单的，她还是有人愿意陪她走到最里路。除了人民，还有我的好兄弟，因为我们认识20几年了，我的好兄弟王世坚愿意陪我。这样子，最后，而且他1月14号不是只有一个小时、2个小时他是来就陪我到5点50分，就是我们6点就要开始民调了，就到5点50分，不要去影响到民调，大家回去顾民调的这样的时间。对，真的很感动的。对啊，所以我这一次除了初选前我骑铁马，我现在。也是用7天嘛，我说感恩温暖，因为有那么多人给我温暖，我才能赢得这个初选。也因为感恩，我要感恩他们，没有他们我也不能赢得这个初选。是他们给我很大底气，让我。其实我在骑铁马的过程当中，大家说你会不会累？我说不会啊，因为当他们都从家里面跑出来，听到我们的声音跑出来，然后来给我们加油。然后再从这个车子里面摇下窗给我们加油，那是最真诚的、最真实的，不是动员。我们大概都会到各庙宇
好去发送我们的生肖红包。我们的生肖红包非常行，因为每一年都是不同的生肖，用不同的生肖去做不同的设计，然后一个主题就是平安安平。所以我们每年都是这个状况，待会你们也可以拍一下。我们已经贴在这个曝光对门前，对我们还没有正式召开记者会，但是我们已经贴在我们的门前。这就是我们每年的大家就会敲碗说，哇，今年的设计是什么？那今年的这个所谓的生肖红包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呈现？那他们都会收集哦，因为每年都是生肖红包，所以都不一样。好，所以这个部分应该是我们其实在过年期间非常重要的一个活动，就是说到各庙宇去发我们的1元红包。那我们预计大概印几份这样子？我应该是20几万份吧。很多。对啊，因为你要全台南，因为我不是现在才每个地方跑透透，其实在前面7、8年来，我们其实就是一直在各地方跑透透，然后去发送我们这样的一个生肖红包，所以我们大概今年应该是20几万份，而且重点是每一个钱币都是我们自己，然后把它粘上去，是我妈妈还有我们的志工妈妈们，然后一个钱币一个钱币，然后把它粘上去，叫1元复始。哦，对，所以基本上蛮特别的，对，